那我们欣喜的看到，自从11月25号商业化以来，用户呢没有减少，反而逐步增加了。那也是呢，有赖于这次的商业化，让更多的市民知道了自动驾驶的出行方式。那整体呢，用户的反馈还是比较良好的。那好评的占比呢，大于94%。商业化收费更多的还是为了自动驾驶的场景验证，还有呢优化我们整体的技术和产品体验。我们暂时还没有定一个相对具象化的量化目标，而是呢结合付费后的消费者的需求和意见，进一步的优化我们整个的运营流程以及呢产品设计，便于用户更加顺畅和更加高频的使用。我们这个要大规模的商业化，首先我们在技术上要过硬。自主创新方面还是有待加强。自动驾驶还有一个车路协同的问题，就是前面我讲的基础设施的问题。第三个可能还取决于我们消费者对这个行业的这个态度。老百姓要接受这么一个新生事物，而且是一个事关自己生命安全的一个新生事物，它需要有一个过程。